来吃个夜明珠，看这啥大爆头大米，有没有吃过？太大了。老铁，网红巨头搂他！你发现吗？喜欢的老铁刷新加关注，666。麻辣大海螺来了，第一个去苦胆，第二个挤豆，哎，这个豆大不大？第三个这啥我也不认识，第四个开吃。大不大？42码的大鞋底了，有你的鞋大吗？哎呀，天哪，这个热还可以。哎，点汤。熟了啊，开爆！来个大海螺。既然点了想吃的，给个双击。来苦胆，几个干，美味。
来吧，家人们，扇贝和海螺，你们更喜欢吃哪个？我先来个大海螺吧，必须要1斤1只的啊！这个大钳子用一下。哎呦，哎呦，哇，我去，不出来。虎胆，干！老铁，给个双击！来吧，老铁，搂个大海螺啊！你看这火，有点烫。这苦胆不能吃啊，还有这肝，肝也得把它挤出来，烫死了。喜欢这个老铁给双击加关注啊！来个红油大海螺。来个加油站和美容院啊！吃过的扣个1，想吃的扣个517。蘸点料，特别的鲜。蘸13个小菠萝换你们13个小爱心，换不换？爆个头。香。听说双击的人有2个特点，一个是有钱的，另一个是将来一定会有钱的。哇，麻辣大鸡排，搂它。过瘾。撸个串。小肥蚝撸起来，吃了几个给我点几个红心。来啦，老铁啊，看超大头开爆！哇！嗨，大家好！如果你喜欢小仙女，想跟我做朋友，能不能用我这个龙虾换你们一个小红心？太辣了。不然是个大元宝。想吃的双击哦。爆个巨头啊，看看能不能把它吃完。
大家帖子私信我，双击不是要的，只要吃的过瘾，再会给的。真的假的？一口秒一把初阶生，秒得下就给我双击，秒不下咱双击就不要了哈。好渴望双击哦。此视频不要双击，双击会扎到你们发财的小手。来只蟹啊，这才能吃的蟹，太扎手。哎呦，扎到我的手了。